都说不作死就不会死，妹妹无意间在气象站的地基里看到了姐姐的干尸。看来1年前的雪崩，姐姐不是失踪，而是彻底领了盒饭。那现在这个和姐姐相貌相同的女人，又到底是谁呢？通过此事，妹妹也突然想起对方的不对劲。先是以一种极特殊的方式出现，时常还会一人站在自己的墓碑前发呆，甚至还会跟带有白毛的乌鸦对话。无聊时会把手放进地上的黑水里，感受着其中的感觉。想到这些，妹妹不仅开始后怕，甚至是脑壳发麻。很快，警方就向姐姐询问发现干尸的过程，还问她知不知道死者的身份。其实姐姐明知道干尸就是自己，只是她不愿意去承认。可妹妹就没替她考虑，直接说干尸才是自己真正的姐姐。由于众说纷纭，警方要提取死者的 DNA 才能决定最后的真相。可即使是这样，女人还是变成了众人排挤的过街老鼠，导致她只能像流浪汉一样寄宿在小镇的医院里。可被重叠人生的她对这一切也是一头雾水。由于小镇靠近火山，所以天气也是神鬼莫测，经常会刮起沙尘暴。行驶到半路的妹妹临时去气象站躲避，却无意间让她看到了惊人的一幕：一个和自己长得一模一样的女人。为了不让事情恶化，他将女人带回了自己家。在对方洗漱后，妹妹对她进行了盘问。虽然她拥有和自己相同的容貌和记忆，但她的记忆却截止在姐姐遇难前。也就是说，姐姐遇难后，妹妹受不了打击，逐渐抑郁的1年，她没有经历。难道那个时间段就是克隆人的出场日期吗？与此同时，小镇的警长回到家也看到了惊人的一幕：瘫痪多年的妻子竟突然痊愈，能炒菜做饭了，甚至比原来还年轻了20岁不止。可当他进入卧室，才发现他瘫痪的妻子还躺在床上，精神无比的恐惧。也是啊，敢问谁经历了这样的事还能冷静得下来？毕竟现在瘫痪的自己怎么看都已经是个多余的人了呀。没想到警长对一亡2的事并没有惊慌，反倒是极为高兴，甚至他倒觉得是上帝对他的恩赐。可当对方脱下外衣，露出那带有少许火山灰的后背，警长才真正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。